妈妈巧巧话。各位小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水獭妈妈巧巧话，我是水獭妈妈巧慧阿姨。今天我们要说的故事是大野狼诊所，要开始咯。妙妙森林里最近开了一间诊所，这原本是一件好事，但是动物们看到招牌就害怕，因为招牌上面写着大野狼诊所。有人说，凶恶的大野狼会不会故意为我们打特大号的针，让我们痛得哇哇叫啊？或是会不会我们一上诊疗台，大野狼就拿着刀叉准备把我们吃掉？森林里大家议论纷纷。绵羊毛毛最近喉咙好痛，他好想去看医生，但是又好怕。我的7只羊祖先曾经说，狼最爱吃小羊，这可怎么办呢？小猪猪猪最近一直流鼻水，他好想去看医生，但是又好怕。我的3只猪祖先曾经说，狼最爱欺负小猪，我得想个办法。有一个爱穿红斗篷的小女孩，最近一直拉肚子，肚子痛得难受，她好想去看医生，但是又好怕。大野狼曾经把老奶奶的老奶奶吃掉，我得要小心一点啊。第二天，大野狼诊所里来了3个病人。豹先生、老虎先生、猎人先生，你们好啊！野狼医师笑眯眯地招呼他们，并一一地为他们看诊。豹先生说他喉咙痛，野狼医师仔仔细细地为他看诊，这才发现豹先生原来是绵羊毛毛啊！毛毛把毛染成了豹纹，却忘了把一对羊角藏起来。野狼医师笑一笑，为他开药，并且送他一瓶洗发精和卡片。毛毛一下子脸都红了。第2位看诊的是老虎先生，他说他一直流鼻水，野狼医师仔仔细细地为他看诊，这才发现老虎先生原来是小猪猪猪啊！猪猪全身画了老虎斑纹，却忘了自己有一个超明显的猪鼻子。野狼医师微微笑，为他开药，并且送他一块香皂和卡片。猪猪不好意思地道谢。第3位看诊的是猎人先生，他说他的肚子不舒服，野狼医师仔仔细细地为他看诊，这才发现猎人先生原来是个小女孩啊！她换了一件棕色斗篷，却忘了自己腰上配的是玩具手枪。野狼医师微微笑，为她开药，并且送她一件红斗篷和卡片。我觉得你穿红斗篷很好看呢。听野狼医师这么一说，小女孩也不禁脸红了。这3个病人很快地恢复了健康，他们在广场向其他动物说起自己看病的经过，不禁同声地说，野狼医师真是个好医生，不过大家还是少到诊所去，因为他们秀出野狼医师写的卡片，请大家少到我的诊所来，因为我希望大家都能健健康康的。欢迎有空多多来我家玩，因为我喜欢和大家做朋友。大野狼医生敬上。大家发现野狼医生原来是那么亲切又和善，动物们再也不怕他，还相约一起去大野狼医师家做客呢。故事回忆屋。3个小病人因为害怕大野狼而不敢去看医生，
甚至还想出奇怪的变装方法。等到看完医生之后，才发现大野狼医生一点也不可怕嘛。水獭妈妈要告诉小朋友，面对不认识的人，我们应该要保有适度的警觉心。但若是过度的只从外表去判断一个人，有时候你会错过很多有趣的事情哦。台语小教室，这一集水獭妈妈要用台语教大家10种身体不舒服的症状。首先，我们有时候觉得头痛甚至发烧，这些都要特别注意哦。头痛叫做头痛，头痛；发烧叫做发烧，发烧。接下来，除了头之外，偶尔鼻子也会有不舒服的症状，像是一直打喷嚏、流鼻水，有时候还会鼻塞，让你很难呼吸，对不对？打喷嚏叫做拍卡唱，拍卡唱；流鼻水叫做流鼻水，流鼻水；鼻塞叫做塞鼻，塞鼻。小朋友，还有哪些症状会让你不舒服呢？没错，就是喉咙痛。那除了喉咙痛外，有时候还会一直咳嗽，咳到都有点沙哑了，对不对？喉咙痛叫做哪凹痛，哪凹痛；咳嗽叫做酷酷嗽，酷酷嗽；声音沙哑叫做哨声，哨声。最后还有像肚子痛或是一直拉肚子，都会很不舒服。肚子痛叫做腹肚痛，腹肚痛；拉肚子叫做落屎，落屎。小朋友都记起来了吗？那我们再来复习一次今天教的10种身体不舒服的症状：头痛，头痛；发烧，发烧；打喷嚏，拍卡唱；流鼻水，流鼻水；鼻塞，塞鼻；喉咙痛，脑痛；咳嗽，酷酷嗽；声音沙哑，哨声；肚子痛，腹肚痛；拉肚子，落屎。都学会了吗？那如果以后要和医生说明自己哪里不舒服，你就可以说：医生，我有一点发烧耶。医生，我有一寡发烧呢。医生，我肚子痛。医生啊，我腹肚痛。不过水獭妈妈还是希望每一个小朋友以后都可以好好注意自己的身体，少用到这些单字哦。喜欢听水獭妈妈说的故事吗？记得按下5颗星，还有订阅哦。如果有什么想听的故事或想说的话，欢迎到巧慧妈妈与她的小伙伴脸书粉丝专页留言，让巧慧阿姨知道你都有在听哦。小朋友，我们下次见。本故事由爱智图书授权使用。